先行获得这些坦克，而且还派出5辆 MBT-2000坦克 参加了12月8日举行的秘鲁国庆阅兵式。有分析人士指出，此次合作一旦成功，将是中国主战坦克首次出口巴基斯坦以外的国家，同时也是中国先进坦克首次打入拉美市场。然而， 就在人们以为中国坦克出口秘鲁已经成为既定事实的时候， 2010年7月， 秘鲁政府却突然宣布采购乌克兰的新型坦克， 并退回了此前用于测试的5辆 MBT-2000坦克。 这意味着中国与秘鲁针对 MBT-2000坦克的军火交易宣告失败。 原来就在秘鲁军方与中国即将签订合同之际， 乌克兰国防部下属的乌克兰特种出口公司曾致函秘鲁国防部，称乌方将不会为出口至秘鲁的中国制坦克提供发动机。由于无法获得中方有关能够确保提供发动机的保证，秘鲁最终放弃了 MBT-2000坦克的采购计划。